眼前这个长相甜美的日本小姐姐，居然说咱们中国的熊猫很可怕，长着一张人的脸。其实，在老外心中，熊猫是很可爱的，但中国会整活的网友们给他们看的图片却是这样的。呵。后来随着事情的爆火，更多中国网友加入了这次整活。就比如有网友在日本街头拿给路人看这些表情包。이거어떻게말해요 이하이이거는니다마동구즈바好家伙！到了后面，就有日本网友表示，虽然第一次看还是有点害怕的，但是看多了以后，居然喜欢上了这只熊猫。那么，这个火爆全网的熊猫头表情包到底是怎么出现的呢？最开始，这个熊猫头的表情包其实是出自埃及的一个魔性广告。视频中有一个贱嗖嗖的熊猫出现，会静静地看着你，定格3秒，而随后这个熊猫头就被网友压成了2D 版，成为了表情包。暗黑破坏神贴吧有一名管理员，外号刚子，他每次在贴吧发言都非要加一个熊猫头，看久了就有一种他在对你说呵呵的感觉。刚子有个朋友毕老师，看这熊猫头实在是太烦了，毕老师就把熊猫的脸掏空，P 成了金馆长。没想到的是，这效果更加沙雕。于是熊猫头表情包迎来了爆发性的黄金创作期，姚明一上来立马就把金馆长比了下去。再后来，张学友神级表情包更是火爆全网，还有各种叫不出名字但又很熟悉的沙雕脸，简直就是文艺复兴百家争鸣。每一个沙雕头放进熊猫里，都是毫无违和感的存在。你见过最沙雕的熊猫头表情包是哪个？